娱乐转圈圈，明星快报报。大家好，我是祥子。蔡依林、周琳时尚敏锐度高，乐于挑战各种造型，每次亮相都能让人为之惊艳。她最近更为了拍摄杂志，特地戴上复古风露尔假发，不少粉丝看了都忍不住直呼，短发也驾驭得很好。蔡依林近来常以长发入镜，图翻摄自 Instagram Jolin Kai。 原本留着及胸长发的蔡依林，最近为了工作特地戴假发，波浪纹短发格外凸显出她的巴掌脸，冷艳妆容配上宝蓝色长礼服，散发出神秘氛围的同时，也意外衬托出纤细 S 腰身，浅色尖头鞋则有画龙点睛的效果。蔡依林难得短发，图翻摄自 Instagram Jolin Kai。 角度更加近拍的照片中，蔡依林头发微湿，深色发香当映衬她的白皙肌肤，精致妆容配上低调唇环，新造型让不少粉丝有眼睛为之一亮的感觉。又是新的蔡依林，好有气势，人间芭比，好不一样，真人版大艺术家。仔细看能发现蔡依林戴上唇环，图翻摄自 Instagram Jolin Kai。这篇报告完了，顺手点个赞，都是对我很大的支持，谢谢。